还有一名40多岁男子感染新冠病毒后咳嗽加剧，日前一阵猛咳，突然听到胸前出现啪一声，让他痛到不行。检查后发现，竟然咳到5根肋骨都断裂。由于病毒不断变异，现在新冠症状变得比较不典型，甚至有的病人可能没有明显的喉咙痛或流鼻水，却突然间出现肺炎。有医生从临床上观察诊间常见的3种症状，首先是喉咙剧烈疼痛，再来是容易发烧，不少人也会有疲倦感。疾管署示警，新冠疫情将会在6月中下旬达到高峰。原本预估单周的门急诊就诊人次最高会来到6.5万人，但现在推估不排除会超过单周10万人次。这周还没有过完，有可能后面这几天1万多人去就诊的话，那这样整个这个看起来是用倍增的速度，不排除说会在上修整个预估的就诊人次。疫苗非常的缺，我们没有足够的武器。昨天领到10支后，我们当天就打掉9支。